这部影片特别打动了我，因为我想我的妈妈，然后每个孩子的妈妈都爱自己的孩子。天冷了，上车吧。这部影片里说的是，就不敢，就因为交通事故特别多嘛，然后不敢让孩子坐校车。我也特别理解。这几年交通事故太多了，这些孩子也太可惜了。我希望不要再发生这样的交通事故了。我希望每个孩子都坐上开往终点的校车，安安全全的去学校，然后快快乐乐的回家。